老方彻底拉黑发小李胖子那天，北京正下着一场罕见的雷暴雨，闪电把窗外照得惨白，一如老方当时的脸色。李胖子在电话那头的声音，隔着电流都带着一股理直气壮的油腻。老方，你咋回事啊？就让你给嫂子在你们公司安排个保洁的活儿，多大点事？你现在出息了，六亲不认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当年要不是我……老方没听他说完，直接挂了电话，然后平静地一个键一个键地按下了删除联系人。世界清静了，他和李胖子的账终于在今天清算了。这笔账欠了20年。在老方的记忆里，李胖子就像他生活中的一位牛皮癣，痒且恶心。20年前，他们是穿一条裤子的兄弟。老方家境稍好，李胖子家境差。老方的饭盒里总有2份饭，一份是自己的，一份是李胖子的。后来，老方考上大学，进京闯荡，李胖子留在老家，早早结婚生子。从那时起，老方的噩梦就开始了。李胖子来北京，老方包吃包住包路费，走的时候还要塞上几千。李胖子儿子上学，老方要赞助学费。李胖子老婆生病，老方要表示表示。甚至李胖子家里装修，也打电话来，嬉皮笑脸地说：老方，你那边先挪个10万8万的，哥哥我周转一下。这笔钱自然是肉包子打狗。老方不是没有过怨言，妻子不止一次地骂他：你那是善良吗？你那是愚蠢，你是在用自己的血汗养一个永远喂不熟的白眼狼。可老方每次都用发小情谊来搪塞，他总觉得自己今天的一切来之不易，如果对过去的兄弟无情，会显得自己忘本。他害怕别人戳脊梁骨，说他混好了就看不起穷亲戚。这种圣人情节像一个精致的牌坊，把他牢牢地困在原地。直到这次，李胖子的要求触及了他的底线。他想把初中都没毕业，还有些小偷小摸习惯的老婆塞进老方苦心经营的公司。这已经不是占便宜，而是掘根基了。挂掉电话的老方没有愤怒，只有一种前所未有的疲惫。他忽然想明白一个被自己忽略了20年的残酷真相：人与人之间都存在一个隐形的社交账户，你对别人的每一次善意，每一次帮助，都是一笔存款，而别人对你的每一次索取，每一次求助，都是一次取款。健康的关系是双方互有存取，账户流水是动态平衡的；而有毒的关系，则是一方只存不取，烂好人；另一方只取不存，精致的利己主义者。李胖子就是老方社交账户里最大的一笔坏账。他不仅常年恶意透支，把老方的善意当作无限额度的信用卡，如今更是变本加厉，企图直接抢劫银行，允许自己无情。拉黑李胖子不是忘本，而是成年人最基本的风险控制，对自己的社交账户进行必要的坏账清算。想明白社交账户这个概念后，老方像被打通了任督二脉，过去几十年里遇到的许多憋屈事，瞬间有了清晰的解释。他想起作家苏欣讲过的那个朋友 H 的故事。H 本在一家大公司做财务，前途无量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认识了一位搞实业的老板。那老板对他一见如故，拍着胸脯，满嘴兄弟情深，力邀他跳槽来当 CFO。H 一开始是拒绝的，但那老板3天2头上门，今天送箱好茶，明天请顿大酒，姿态放得极低，诚意给得极满。H 最终被这份知遇之恩打动，辞掉稳定工作，投奔好大哥。入职后，怪事来了，
一提签劳动合同，大哥就搂着他的肩膀说 ：“H 啊，咱们是亲兄弟，还信不过哥哥吗？签那玩意儿，伤感情。”一提发工资，大哥就面露难色。公司最近资金紧张，你先扛一扛，等项目回款，哥哥绝不亏待你。就这样 ，H 凭着一腔信任，给大哥白干了整整1年，直到年底，他才发现，公司账上明明有钱，只是从未打算付他一分。所谓的兄弟，不过是老板用来空手套白脚狼的话术。最后 H 只能撕破脸皮，对簿公堂，才讨回了部分血汗钱。老方看到这个故事时，脊背发凉。这哪里是兄弟，这分明是最高级的社交诈骗。骗子的高明之处，就在于他洞悉了烂好人的心理弱点，重情义，轻契约，要面子，怕谈钱。他们先用小恩小惠和花言巧语，在你的社交账户里存入一笔看似价值连城的情感存款，比如兄弟情、知遇之恩。然后他们便以此为抵押，要求你开通无限透支的权限。你所有的付出、时间、精力、金钱、资源都被他们视为理所应当的利息。你若胆敢提本金、合同、薪水、欠款，那你就是功利、世俗，不够意思，伤了感情。他们用感情这把道德枷锁，完美地绑架了你的利益。作家姬振协的遭遇更是典型。他受朋友之邀，为一个传媒项目负责全部文字工作。出于对朋友的信任，他没签合同。在接下来的1年里，他写了50万字的文案，采访了近100位名人，工作量巨大。项目结束后，朋友的项目净收益至少60万。而当姬振协去讨要稿费时，那位朋友瞬间翻脸：“你怎么这么功利？为了这点钱，伤了我们多年的和气。”最后只扔给他几千块钱，像打发一个乞丐。看，这就是精致利己主义者的标准操作。他们的账本上只有一条规则：别人的都是我的，我的还是我的。他们是天生的社交账户黑客，深谙如何利用人性的善良与软弱，将你的资产悄无声息地转移到他们自己名下。而你，那个被白嫖的人，一旦提出异议，反而成了破坏关系的罪人。这世上最荒诞的，莫过于此。老方在自己的办公室里泡了一壶浓茶，开始复盘自己前半生那些糊涂账。他发现，让自己社交账户频频被盗的，无非是中了3种最深的毒。第一种毒，叫人情面子的绑架，总觉得谈钱伤感情，抹不开面子拒绝，结果就是被人吃干抹净。他想起国画大师齐白石的一段轶事。齐白石成名后，求画者络绎不绝，其中不乏想空手套白狼的所谓朋友。有一次，一个朋友登门求画，拿到画后赞不绝口，却绝口不提润笔费。齐白石没说什么。不久，这位朋友又厚着脸皮来求画。这次，齐白石画完后没有落款，而是在画上添了一首打油诗：去年相见却求画，今日相求又画鱼。致意故人李居士。题诗便是绝交书，言下之意，别再拿我当傻子。这幅画就是我们情谊的终点。从此，那人再也不敢上门。老方看到这段，拍案叫绝。什么叫大师？这就叫大师。高手过招，从不泼妇骂街，而是用最体面的方式亮出最锋利的剑。这首诗就是齐白石为自己的社交账户设置的支付密码。想取款可以，但必须输入正确的密码，尊重与等价交换。反观自己，在李胖子面前，活得像个没有密码的公共账户，任其予取予求，
何其悲哀！第二中度，叫自我价值的贬低，习惯性地认为自己的时间、精力和专业不值钱，可以被随意赠予。媒体人杨小米的朋友小白是个很好的例子。小白在上海做广告策划，小有名气，于是各路朋友纷纷找上门，想让他免费出个方案。说辞都差不多，小白，咱俩谁跟谁啊？帮哥哥姐姐一个小忙，耽误不了你多长时间。如果小白是过去的老方，估计就硬着头皮答应了，然后熬几个大夜，免费奉上自己的专业智慧。但小白不是，他直接甩过去一张制作精美的收费表，上面明码标价，市场调研多少钱，创意构思多少钱，文案撰写多少钱。许多朋友一看要收钱，立刻销声匿迹，但也有一些真正认可他价值的人，爽快地付了费。小白的原则很清晰，要么以没时间为由直接拒绝，要么将私人请求转化为商业合作。这种看似不近人情的做法，反而为他筛选出了真正的朋友和客户，也让他得以将全部精力聚焦于专业能力的提升上。几年后，他成了业内知名的策划总监。成年人社交的真相是，你越是免费，别人越觉得你廉价。当你敢于为自己的价值定价，你才能赢得真正的尊重。第三中度，叫沉没成本的幻想。总觉得来都来了，都认识这么多年了，为了维持一段早已腐烂的关系，不断追加投入，结果越陷越深。这就像一个赌徒，输红了眼，总想着下一把就能回本，于是押上全部身家，最终血本无归。老方对李胖子的善良，就是典型的沉没成本幻想。他投入了20年的时间、金钱和情感，他不甘心这一切都化为泡影，所以他一次次地容忍，一次次地追加投资，期望能唤醒李胖子的良知。但他忘了，对于一个没有信用的人，你投入的越多，他欠你的就越多，他就越不可能偿还，因为偿还的成本早已高到他无法承受。你的大恩最终只会变成他的大仇。法国大文豪巴尔扎克一生都深受这种沉没成本之苦。他才华横溢，却常年被各种亲戚朋友围绕，他们以亲情、友情为名，不断向他借钱索取。巴尔扎克心软，几乎有求必应。结果呢，他自己债台高筑，为了还稿费，没日没夜的写作，靠喝大量咖啡提神，最终在51岁的盛年就耗尽心血而死。而那些他帮助过的人，在他死后却无一人真正感念他的恩情。巴尔扎克的悲剧就是一个天才被社交吸血鬼活活榨干的极端案例。他的善良没有边界，他的付出没有底线，最终他感动了全世界的读者，却唯独毁了自己。雷雨渐歇，天色微明，老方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和通透。他终于明白，人到中年，最顶级的自律，不是戒烟戒酒，不是早睡早起，而是允许自己无情，学会清算自己的社交账户。这不是让你变成一个冷血的怪物，而是让你成为一个清醒的、懂得保护自己的成年人。具体怎么做？老方在笔记本上写下3条清算原则。第一，主动见账，亮出底线。和人交往，尤其是涉及利益时，先把丑话说在前面。亲兄弟，明算账，把价格、规则、合同摆在桌面上，是对双方最基本的尊重。敢于明码标价的人，才能过滤掉那些只想占便宜的伪朋友，吸引来真正认可你价值的真伙伴。你的善良必须带点锋芒，
否则就等于零。第二，定期盘点，及时止损。每隔一段时间，就要像审视股票一样，审视你的社交关系，哪些是优质资产，在持续为你带来能量和价值，哪些是垃圾股，在不断消耗你的心理。对于那些只取不存，长期处于透支状态的账户，要果断清仓。这不是绝情，这是止损。你的时间和精力是你生命中最宝贵的资源，绝不能浪费在无法增值的人和事上。第三，区分消费与投资。不是所有的付出都叫善良。对知恩图报、双向奔赴的人好，那叫有效投资。你们的社交账户会共同增值，关系会越来越稳固。而对那些习惯索取、忘恩负义的人好，那叫纯粹消费。你的付出只会被挥霍一空，最终账户归零。一个成熟的人要学会把有限的善良投资在值得的人身上。想起网上曾有个问题，人为什么会在中年以后变得越来越冷漠？有个高赞回答是，因为年轻时的热情都被高估的人性和低估的脸皮消耗殆尽了。当你一次次地心软，换来的却是得寸进尺；当你一次次地真诚，得到的却是无情利用。你的心自然会变硬，这不是坏事。这层坚硬的，甚至有些无情的壳，是你历经世事后为自己长出的铠甲，它保护着你内心那点最柔软、最珍贵的真心，让它只留给那些真正值得的人。允许自己无情，你才能拒绝无效的消耗，守住自己的能量场。允许自己无情，你才能从烂好人的道德绑架中解脱，活得舒展而通透。允许自己无情，你才能真正的对自己有情。这才是一个人走向强大的真正开始。